用你的恩典缝制我的里面，好让我站立在你洁白圣殿。哦，主，求你垂听我的呼求，这就是孩子的祷告。可以请你们开你们手机的灯吗？这摇起来好漂亮，是耶，好漂亮。肩膀，你说我的孩子，在我没有能成的时，用你的恩典扶持我的里面，好让我站立在你洁白圣殿。我祝住对，但是后来发现他一直都在我的身边，陪我，还会搂我的肩膀。你知道会搂你肩膀的，其实就是跟你最亲密的人，因为他爱你，因为他在乎你。所以我那时候自己在唱这首歌的时候，我就觉得有一股很暖的感觉在我里面，我就突然觉得，我不是一个人，原来有一位。耶稣他一直陪着我，对吧？他只是在等我叫他而已，就像他会一直跟我说：“孩子，我在这里，你找我，我一定在，一定在你旁边，我一定陪着你。”对啊，所以真的那时候哭吧，哭吧。对啊，所以这首歌送给你们。那等下我们会再来重逢唱一次。这首歌其实也很简单，是从我大概国小国中的时候就陪我长大的歌。孩子的祷告的，所以如果在座的你们，刚后面有歌词吗？我没有看到，刚有歌词，因为现在没有歌词啊。好，如果你们喜欢或是你们愿意的话，可以跟我一起唱，一起来唱，在副歌的时候，就副歌给他听。好，好吗？可以吗？好，那我们就从头再来一次吧。守住，当没
接下来有一段时间，哈哈，如果你愿意的话，在你们为我庆生之前，让我先为你们祝福一下，好不好？